日本时代的时候，它的地下室变成监牢，所以很多人在那边死掉。仓否其实也是穆斯林，但穆斯林又怎么会在这个寺庙里面？寺庙里面，我们还没有点菜，他从这一张桌子排到那一张桌子，他们要代表那个满足跟发财的意思。大礼拜呢，按不着九点，走客下乡。